请 UC 加大的文书题目大改革，8个题目选出4个，同学们是否已经开始发愁了呢？今天我们来讨论第2篇文章，要来说说关于创造力。那么坦白说呢，华人的孩子呢功课好，成绩优异，但是普遍被认为比较没有创造力。那要怎么样才能够在文章中表达自己的创造能力呢？今天我们还是很开心，请到了万里法律教育集团的2位律师来到节目当中，欢迎梁万里律师还有肖慧律师。主持人好，您好，您好。那我刚刚说的这个问题其实是蛮普遍的一个问题嘛。那我们今天来谈谈，就是关于在这个 UC 文书的这个书写，这个第2个题目就是所谓的创造力。那可能有一些家长看到这个题目又说要跳过了。No， 我们不要跳过，都要写，每一个都要写。所以呢，今天要来谈谈你所谓的这个文书干货，好不好？怎么解题？怎么来解题？对。这个才艺呢，我们都有才艺，可是呢，你如果光写才艺，很容易落俗套。就是说，我会跳舞，我会弹钢琴，那光写跳舞、弹钢琴，那不对啊。所以，我们基本上我们的有才艺的人怎么写才不落俗套呢？我们要结合才艺跟主修。OK。所以我们第一个 sample， 我们那个 title 叫Dancer and Engineer。哦。就是工程跟舞蹈家是，所以呢，第一这个是一个女孩子，是。那如果女孩子做 engineer 也是很特别啊，非常的特别，她其实就已经能够凸显出来了，对不对？就是一个artistic，但是也是理工的，所以也有能力的，也有才艺能力，也有理工能力。讲到她最后。也进了 Berkeley 跟UCLA 啊，哦，也是个非常优秀的学生，所以他在这个写他的主修是这个工程，电机工程，那他的才艺就是在舞蹈上，那怎么样把这个创造力写在文章里面呢？哇，你这个你看dancing 是什么？dancing 当然是有自己的 thinking，自己的创造力。那你读理工，你 understand 不同的 theory，也要有自己的理想啊，所以就放进去。其实我们最喜欢就是把不同的点合并起来，就是 Steve Jobs 说的 connect the unconnectable dots。所以呢，你看 dancer 的话，基本上这是他的兴趣，他的 interest，他的 hobby。那 engineer 是他的 passion，他将来要的主修。所以把这2个结合在一起的话，这样子的才艺一点都不落俗套，而且还可以跟将来他的职业、他的性向相结合。对，因为你一般想到这个做理工的、学理工的孩子们，就会觉得他们的想法其实是比较一板一眼的感觉，框框的。但是舞蹈家跨过，而且呢，与申请 UC 给大家家长学生一个建议，很好建议。你申请UC 的理工主修 major，你要说 why you want that major， 你要解释为什么你要读这个 major。所以这个呢，已经解释你为什么要读 engineering。那其实很多时候呢，学生们没有想到说把这个才艺跟你的这个主修做结合，所以这是一个很好的方法，也造成一个小小的一个冲突感。对，冲突感。一个冲突感也可以 grab 人家的 attention，而且也可以满足 UC 的要求。你为什么要这个主修？因为理工的主修，你要解释为什么。其实我们今天在这边只是很短的跟大家讲，就是说每一个主题，然后一个想法，一个模式。但是其实如果你想要更了解，而且真的是要能够去创作的话，其实我还是建议大家可以去我们的课报名我们的这个决战8周啊，5月27号开始，对不对？是。那是8周里面大概是什么样子的一些课程呢？我们这个叫万里论文工具箱，万里论文宝典。那等于是8周8主题8篇8故事8篇8精华，等于把全部的这个主题全部都 cover 了。全部写一篇，全部写一篇。那么将来就是说，不管你是申请 UC 也好，或者申请其他的学校也好，对，八周以后变成宝库了嘛你有8篇完整的论文，可以申请 UC， 可以申请私立。是，那其实但是还是有一些父母亲会很担心啊，就是说，那如果说我小孩真的没有所谓的艺术天分，怎么办呢？是现在培养还来得及吗？来得及，我们下一个 example 就是了。OK。下一个 example 就是有个学生，他用他的名字
表达他的 creativity 创作力。因为他姓欧阳 ，OK，所以很特别的名字。他的 title 就是 I have 4 names。因为是欧阳，他的姓，他有 given name 2个名字，所以比较特别的。所以光就这个名字来做这个分析，来做这个解析，然后表达他的创造能力。这个是属于原始的创造力，是非常难的。可是从我们身边的日常小生活，从我们的名字来着手的话，事实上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创造力。那所以呢 ，I have 4 name 的话，我们不只是从这边延伸是他的创造力，而且你知道欧阳大侠是不是行侠仗义？对，那但是就要写的让这个主审官能够看得懂，对不对？所以要来参加我们的决战8周嘛。啊，OK。对呀，参加我们就教你怎么写啊。而且呢，每个人的名字中文名都是比较特别。把那个意义说出来也是创造力啊。对对对，其实也可以等于说是把自己一个文化，你自己介绍自己的文化，介绍自己的背景。所以也符合这个 UC 的要求啊，因为 UC 现在是那个多文化的。没错，所以呢，其实很多这些点啊，就像你刚刚说的，是不可这个碰触的一些点，但是呢，要看你怎么样去想，看你怎么样做观察，可以把这些点把它全部拼凑在一起，变成是属于你自己本身的一个人生故事，然后呢，可以吸引这些主审官的这个眼光，然后呢，也可以创造出这个故事的一个冲击性跟这个可看点，所以这个真的是需要培养的啊。那我们稍微休息一会，等一下呢，我们再来跟大家谈谈申请大学的这些录取率确实是每年的往下掉，但是呢，这个学费也有每年的往上涨，那我们要怎么样能够来帮助这些学生还有家长们？我们稍微休息一会 ，OK， 我们广告过后马上回来。